罗亚和瑞秋生病了，阿里前来带着母女3人去医院就医。医生给瑞秋进行了输液治疗，给罗亚开了一些药物。今天对萨基娜来说是艰难的一天，2个孩子同时生病，让她倍感焦虑。摄影师已经联系了阿里，现在他正在急速赶来。萨基娜匆忙地整理被褥，准备带着孩子们去医院。罗亚咳嗽得厉害，瑞秋因为发烧哭闹。罗亚在萨基娜前几天生病时就已经开始咳嗽了，只是当时症状比较轻微。现在症状加重，显然孩子们很可能受到了伊朗新年期间流行的病毒感染的影响。萨基娜迅速收拾好行李，包括之前摄影师为瑞秋买的药物，拿去医院让医生参考。她现在准备出门，但她突然看到取暖炉还没有关，又再次回去关闭取暖炉。罗亚现在感觉有些难受，最近一段时间她和妹妹都经历了反复的生病。萨基娜现在给罗亚穿上鞋子，再戴上头巾包裹住头部和身体部位，准备带着孩子们出发。阿里正在赶来的路上，他们可以出去和阿里碰面。萨基娜需要尽快带着孩子们去医院，走一节路也能争取一点时间。很快，阿里就驾车前来。阿里询问了孩子们的情况，萨基娜心情沉重地告诉他，情况看起来有些让人担忧。阿里问罗亚的情况怎么样，萨基娜说罗亚的症状还要好一些，特别是瑞秋的症状更严重。小瑞秋昨晚发高烧，萨基娜此刻心急如焚。从家里出发前往医院的路程很长，最快需要30分钟，保险起见，他们可能需要40多分钟的路程。在车上，罗亚突然感到不适，她呕吐了出来。这可能是由于她本身身体不适，再加上长途旅行的颠簸以及山区弯道的频繁转弯，导致了呕吐反应的发生。在耽误了一些时间后，他们终于来到了医院。医院里人非常多，阿里和萨基娜抱着孩子们准备去挂号等候。不一会儿，他们走进了医生的办公室，见到了一位年迈的老专家。萨基娜先从包里拿出摄影师给瑞秋买的药物，让医生查看。医生询问孩子们的症状，萨基娜说大女儿罗亚主要是咳嗽。医生摸了摸罗亚的额头，确定罗亚是否发烧。萨基娜向医生详细描述了孩子们的情况。罗亚的症状相对较轻，没有出现其他明显的症状。萨基娜还向医生介绍了孩子们之前使用药物的情况。萨基娜继续告诉医生，瑞秋发烧严重，体温很高，并且吃了药也没有起到作用。他现在最担心的就是瑞秋，特别强调了瑞秋的情况，希望医生能给予适当的治疗，让孩子的烧退下来。医生在仔细了解了孩子们的病情后，为他们制定了治疗方案。现在他们来到治疗室里接受治疗，瑞秋需要接受输液治疗，需要耐心等待。可怜的瑞秋因为扎针而感到痛苦。罗亚只需要吃点药就行，不需要接受输液治疗。
萨基娜努力地安慰着瑞秋，现在孩子接受了治疗，她的心情也没那么焦急了。今天多亏了阿里及时把他们送来医院，否则情况会更严重。两人的婚礼派对即将临近，由于孩子们的病情，不知道到时是否会延期。瑞秋的病情已经持续了几天，起初并不是很严重，摄影师给孩子们买了药物。然而，正如我之前所说，不去看医生进行诊治，自行服药很可能没有效果，甚至可能出现副作用。阿里现在准备给罗亚喂药，罗亚的咳嗽只需要按时服药，过不了几天就能完全康复。罗亚的咳嗽可能是由于上一次感冒后没有完全康复，加上一些不良习惯，例如打赤脚等，导致了后续的咳嗽症状。因为感冒后身体免疫系统可能尚未完全恢复，而不良习惯可能会减弱身体的抵抗力，使得病毒或细菌再次侵袭，引发新一轮的咳嗽或其他症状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等待，瑞秋完成了输液过程，现在他们可以带着孩子们离开医院了。从医院出来后，萨基娜才感到松了口气，她心情稍微放松了一些。现在阿里准备把母女三人送回家。萨基娜提醒罗亚要小心，不要像瑞秋一样生病，否则就会打针，让罗亚保护好自己，养成良好的习惯，尤其要记得穿鞋。阿里来到路边摊，准备买点水果回去。他给母女三人买了3个西瓜，此外还买了其他水果。买完了水果后，阿里现在就驱车继续带着母女三人驶向回家的路。罗亚感到疲惫不堪，他躺在后排座位上睡着了。经过近1小时的路程，车辆终于抵达了家门口。现在孩子们得到了及时的治疗，萨基娜心中的一块大石头终于放下了，她可以安心地待在家里，等待她和阿里婚礼的到来。阿里把水果陆续拿回屋内，罗亚看到西瓜后嘴馋，他想要品尝。阿里将最后2个西瓜拿回了屋内，他就准备要走了，他还要回去筹备婚礼。萨基娜对阿里的帮助表示了感谢，他出门送别阿里。阿里早已经把萨基娜和孩子们当成自己的家人，现在2人的婚礼临近，阿里更是愿意承担起照顾他们的责任。